几岁就代表你是哪个奥特小淘气。我的是赛罗小淘气，快来看下你的小淘气是谁吧。这是四岁小淘气。我是银河小淘气，专打扎鸡来出气。为什么搭档会叫响？为什么合体变更强？我有普通的形态，也有组合的形态。为什么打团给 C 位？为什么前辈会让位？耶！这是五岁小淘气。我是诺亚小淘气，身穿银甲好帅气。为什么主角不是我用？为什么我要帮赛罗？我有帕拉吉之盾，也有终极光之剑。为什么都要给赛罗用？为什么扎基被我灭？这是六岁小淘气。我是赛罗小淘气，爱看蛤蜊吃蜂蜜。为什么徒弟是泽塔？又为什么师傅不是他？我有八种形态变，手握长弓惊天变。为什么打不过小金人？又为什么耳朵变刀刃？我会没事跪榴莲，又会撒娇装可怜。为什么蛤蜊这么凶？又为什么我会装狗熊？这是七岁小淘气。我是泽塔小淘气，爱吃糖果巧克力。为什么师娘会发脾气？为什么师傅会跪地？我有阿尔法装甲，也有德尔塔天爪。为什么总被怪兽打？又为什么师傅说我傻？哼！这是八岁小淘气。我是力桥小淘气，英雄赛罗的小娇妻。我的技能是充电，没有能量就完蛋。可惜我没有方向感，站位经常搞搞反。我还会赛罗是旋风腿，一脚把你踢飞飞。拖雷击啊，我打不赢。赛罗你快去把他摆平。这是九岁小淘气。我是欧布小淘气，潇洒建立我随意。为什么贝尼亚拒绝我？为什么加古拉嘲笑我？我有八种形态变，也有搞笑的一面。为什么光之国把我留？又为什么我却非要走？这是十岁小淘气。托雷西亚小淘气，爱吃糖果巧克力。为什么背叛光之国？为什么喜欢坎泰罗？我有绅士的优雅，也有帅气的铠甲。为什么泰迦学自爆？三人小队好搞笑耶！这是十一岁小淘气。是贝利亚小淘气，打得光之国牙齿掉满地。为什么我长得如此美丽？拖拉机却拿我当个空气。这是十二岁小淘气。我是杰德小淘气，搞笑无敌我随意。为什么来夜会发脾气？为什么我却很高兴？我有尊皇的形态，也有终极的形态。为什么贝利亚是我爸？又为什么我要去灭霸？这是十三岁小淘气。我是麦克小淘气，健身之前要失忆。为什么怪兽这么多？为什么我还跑不脱？我要对战宇宙猫，荒猫傻傻把我喵。为什么忘了出大招？又为什么我要掉头镖？这是十四岁小淘气。我是雷德王小淘气，跑着跑着摔在了地。飞走飞走，结果太用力，眼着眼着哭着流鼻涕。